你还在用这烂纸巾插画吗？错了，我来教你。今天给大家分享揉擦的工具，名字我已标出，就不介绍过详细。首先，第一是大号的纸笔，通常都用尖锋，卡点更好起，侧锋一样也有其用处，揉擦稍大面积结构的暗部。其次，第二是柔软的擦刀，揉擦灰面过度，它确实很有招。再者，第三是双头灰面笔，硬重软灰，纸笔一样的道理。隆重介绍，我们的纸巾叠成三角块面，力度要轻轻，尖处比较硬，揉擦细节没啥大毛病，宽处比较软，大块面积铺色，它调子更好转。还有一个海绵化妆蛋，揉擦背景做虚关系，它真的很好办。最后的工具人人他都有，别四处张望，是你的小手。灰面挤结构效果，它滴水不漏。最后提醒您一句，手指一定不要有汗哦。关注我，主页有干货。